号3卡盘全自动激光切管机全长31米，可以做到上料12米、下料12米，同时搭配6000瓦激光器，可以切割5到10毫米闭径厚的管材，同时配备自动上下料架，上下料无需中途停机，可以实现大型管材的自动切割以及大规模生产。中号的激光全自动激光切管机，集中式操作，柔性化加工，自动上下料，加装方便，使用精密齿条双驱动方式，维护及保养简便，基本免维护。此外，激光切管机搭配专业的进口切割软件，拥有高效的切割核心技术，是有效节省材料、提高切割效率的基本保障。